近日，孙怡离婚后最新一组杂志大片曝光。大片中，孙怡身穿红色长裙，娇柔优雅，戴蕾丝头巾对镜甜笑，皮肤细腻，五官精致，重回少女状态。孙怡和董子健作为娱乐圈英年早婚的代表。 董子健每每提起孙怡时，都眼里是指不住的爱意。孙怡是全能型的，唯一的缺点就是太漂亮。但为什么明明很相爱的两个人会分开？究竟是人变了，还是感情变了？这段五年的婚姻也给孙怡和董子健带来了很多的美好。虽然他们的故事连起来是偶像剧，只是这结局不尽如人意，往后余生只能互相祝福。 Dreaming you were back home, I'd fight getting down low, hide until tomorrow, come back into the good life, lose these hazel love lines, I've been chasing my mind, lonely